千百年来，从茶马古道到西藏第一块茶田，不变的是藏家儿女对茶的热爱。如今，义贡茶厂的生机勃勃，见证着西藏茶产业的蓬勃发展，也为当地群众的生活带来了茶一般的香甜。从13年开始，我们就把这个云南的就是大叶种的茶叶到西藏，就是要我们西藏老百姓要做个健康低伏茶。刚开始做的时候，我们的老百姓就免费的试喝